今天几号？天桥。今天三月三十一。三月三十一啊，不就牌子写的那个？对，而且现在只剩下五秒钟而已、哦、啊！好，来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过期了。可能只有一张过期啦，可能就是不对呢。注意看，上面写的很清楚啊。来来，我们不能骗你嘛，使用期限103年3月31。有没有八点？温泉住宿券使用期限3月31。是的。八点。来，下午茶券103年3月31。八点。我没有骗你们。所以我隆重花了10000块钱。还黑白配。然后跟你玩半天。对，这个我巧这个不容易呢。哎呀、啊，然后瞧完之后，接下来贵级啊！哎，你买那个，你已经福气了、嗯。很多观众朋友写信来告诉我说，能跟我玩黑白车的人都很有福气。你拿张信出来，不是你拿信出来给我看，一张我买你10000。信太多了，拿不出来，太贼的料变了。你真不是真笑嘛？我们花10000块来这里买玩黑白配呢？哎呀、啊，多少几啊？多少五秒钟没了？没有啦、啊，我10000块领我。没有，因为我没有骗你，都写在上面啊。就我巧啦。啊，你还说你是卢哥桥？卢哥桥，你写桥是卢哥，没有用了啦！即将登场的是小林这一班，冯恰恰饰演班主任，许孝顺饰演小林之光，阿喜饰演小林之花。今天的爆笑学员是曾雅兰。少林这一班上课，同学常常见面，对，不稀奇啊。我是这位新同学哦，我是青春美少女雅兰。不要这样，没有礼貌。但是侯太太是叫大嫂，叫大嫂。是，好自豪。今天啊，今天，谁进店了？会。对于一个单身，对于一个保姆，大家没什么意见。对，没关系。班长，你太过分了。哪有？今天大嫂带着小孩来吗？我儿子啊，乖，真的真好。哇，长得真高，基因好吗？长得有点像爸爸。不开心啊，不开心。只是想想事吗？这红烧肉吗？是，当然不是。他生气了。这么生气啊？他长得比较尤鸿明，高一点，身高类似。对对对对，所以你长得什么？所以。你是嫁给尤鸿明，对啊，对，再嫁给侯昌明，讲啦，只要是明的我都嫁。结论是雅兰对何西有意见？哎，没有，我怎么敢对他有意见？他那么帅，是吗？嗯，是我们家配对的，没有雅兰，聊不下去，注意哦，好可怕，今天有隐藏题哦，注意哦，脑子都被打坏了，对呀，等一下。你的脑子在哪里？从来没带出来过，从来没有脑子。有，我是因为来这里太常被打，才渐渐不好的。没错，你好意思？你懂我？今天我来哪都有脑子，不要再欺负他了。人长这样子又没有脑袋，手伸出来。哎，那手伸出来。我这边想的不行啊！哦，我先有小刀，把它用光，等一下，没有用光，来一下，来，带什么凶器啊？带小刀，谁的电话号码啊？我好恶哦，好恶，有味道，有啦，油墨啦。他有做一些小抄，因为他每次在这边都被点的很惨。等一下，嗯，臭。大考验游戏规则，由主任出题，讲出一个注音，学员们一字排开，依序造句，无限国语、台语、日语、英语，回答不出的学员立即接受处罚。来，贝贝，嘿，好，第一个是什么？
吃吃有这么难？这个吃不卷舌的哦，没有对。哎，吃虾米吃啊？虾吃的吃啊？吃是虾米吃啊？不吃个吃怎么吃啊？吃虾米吃啊？啊，懂吃懂吃懂吃啊！懂吃，那是懂吃哦，懂吃懂吃懂吃啊，那是吃哦，吃吧，吃，懂吃，知道吧？好，算你过，对啊，好，谢谢。但是等一下，大家请不要有那种语言不详的啊，哎，没有的。哎，吃起虾米吃啊，吹毛求疵的吃啊，吃起虾米吃啊，吃的吃啊，吃起虾米吃啊。吃牙裂嘴的吃啊，吃鸡蛋的吃啊，塞吃也吃啊，什么说塞吃啊？我跟你讲，台语在我们的整个基隆河岸的有一种红色的虫叫做塞吃，那个那是台语吗？台语啊，红虫啊。What's that？ 好，这是真的，没有的。嘿，嘿，吃鸡蛋的吃啊，吃吃吃吃的吃啊。我可以解释什么东西？就是那个老师，你讲什么？吃吃吃吃，就是老师开始那个会有那个鼓的预备拍，有没有？吃吃吃吃，包屁，自己就这样过门了。对啦，吃吃吃吃啊！他只是鼓过门，没有要给你取过门的哦。那我有过关啦。别弄呀，别弄，别弄怕过我呀。帅。帅力帅，真的假的？强哥，包庇，我已经被打好了啦！来，那你动身身高，我跟你，可以，金凤腿，你跟你走了，你走，你呀，还没啊？我金凤腿在那边走的，没关你我的。好嘛，兄弟，我今天才知道我有多高，真的很高，好可爱，好高。谢谢阿翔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但我算有创意吧？有啊。对，那为什么老师要被打？因为他自己过门，自己就对啊，不公平，不公平呢。七兔，想到的呢？六的。啊，好难哦。吃起虾米吃啊。拖那么久了，真的太难了。六的，吃还没吃，噗嗤一笑的吃啊，噗嗤一笑可以哦，噗嗤一笑啊，可以可以，哎，六的，六的，吃起虾米吃啊，参差不齐的吃啊，吃起虾米吃啊，电流吃吃吃啊。电流啊，你有听过电流的声音吗？等一下，你看，你看着我们两个眼神会有电流，还是吃吃吃？吃吃，那是吃哎，那是吃哦，吃，那是吃。我跟你讲，你那种创意被阿雅已经用掉了，对，电流的声音刚好一男一女刚好用掉，一男一女用掉啊，哎哎哎，什么时候有一男一女？一男一女啊，两女啊，我只看两女而已。女追男隔层纱，恋爱学分大考验。但是等一下，我有准备吸管。哇哇哇哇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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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